得粉丝者得天下，收了关晓彤，鹿晗都成鹿老闆了。用我一生再换你十年，天真无邪是《盗墓笔记》中最经典的一句话。用不了十年，在电影中扮演吴邪的鹿晗与一心娱乐创始人杨天真的合作关系仅维持了三年就没有了下文。今天早晨，鹿晗工作室发布公告，与一心娱乐的合约期满，双方正式结束合作关系。声明中，鹿晗对一心这三年来的帮助与支持表示感谢，同时表示从2月28日起，鹿晗相关工作将由鹿晗工作室独立运营。和平分手，鹿晗的粉丝们喜大普奔的同时，前经纪人杨天真随即在朋友圈发文祝福鹿晗，一别两宽，各生欢喜的鸡汤语气，完全没有了往日的那份霸气。杨天真人和齐名有些反差萌，他在微博上的自我介绍是一只凛冽的 Hello Kitty， 老虎不发威的时候是 Hello Kitty。 但是外界对他的评价却是手段多样，人脉通达，敢想敢做，本领高强，是一个狠小儿。在鹿晗之前，他合作过的最著名的明星非范冰冰莫属。又次网上爆出范冰冰王学习同居，杨天真连夜在新闻门户网站上发出了一篇签字掌文，说道这是底线，如果你们连王学习老师这样的人都不放过，我们也不会放过你。最后杨天真和他的团队扭转乾坤，舆论和媒体都支持范冰冰王学习一方。从此范爷之前的种种被包养、耍大牌等绯闻被成功洗白。当初鹿晗从韩国回来的时候，很多人都在担心他的下一步发展，尤其是他回国后会签约哪个公司。从华谊到海润，从航人再到欢瑞，各种大公司都猜了一遍，但是最后鹿晗选择了一心娱乐。只跟鹿晗见过两次面就要和他达成合作，杨天真的合伙人不是很能理解他这个看似有些草率的决定，因为偶像鹿晗和一心娱乐之前合作过的宋佳、马伊琍、陈数、宋佳、朱亚文等演员一点也不一样。但是杨天真应该是看到了鹿晗身后的粉丝所带来的流量和圈层吸引力，毕竟不是所有明星都有机会三次创造金氏世界纪录，甚至鹿晗戴入口罩随便找个油桶合照，粉丝都会没日没夜地排队跟油桶合照，被蹭掉了七油桶就这样成了网红。粉丝们油桶效应的直接体现就是鹿晗的作品号召力以及代言情况。在2016中国90后富豪榜中，1990年出生的鹿晗通过代言、出场费、片酬累计财富2.7亿，跻身第五名。在2017明星代言回报价值榜，鹿晗高居榜首。
去年上半年网络公布的2017年中国名人收入榜单，鹿晗以 1.8 亿收入位居第二，第一名范冰冰 2.4 亿。与手握近30个品牌代言情况对应的是，鹿晗出道至今出演了6部电影以及2部电视剧。杨幂说鹿晗是票房保障，但是王思聪则说鹿晗演什么都想演他自己，不知道一心娱乐是否想过帮他找个合适的代表作品进行转型，或者就纯粹维持这个人设，享受粉丝经济所带来的流量和热度。鹿晗在其主演的第二部电视剧中找寻到了真爱，并选择了在微博上公布恋情。事后杨天真发朋友圈称，请新浪微博城市设计师联系我，我请吃饭，抱歉抱歉，打扰大家假期了。有知情粉丝透露，鹿晗在 If You 的时候完全是听从 SM 公司的安排，没有任何自己的选择权利，所以现在回国自然是要找一个自己能做主的公司。自曝恋情可以看作是鹿晗自己做主的一个体现，但这未必是杨天真所真正愿意看到的。去年七月，杨天真上姜思达主持的访谈节目《透明人》曾表达了对于炒 CP 的看法。对于我来讲，我不用考虑这些事情，我其实也从来不配合任何的炒 CP。他指的是鹿晗和迪丽热巴这对跑男剪出来的 CP， 这是出于鹿粉脱饭的考虑，虚拟的 CP 尚且如此。而当真实情侣出现了，鹿晗就真的呈现出了掉粉的趋势。以微博的超级话题排名为例，从公开恋情前无人能动摇的第一逐渐下跌，签到人数也在流失。2016年8月，杨天真在接受人物记者采访的时候曾提到，鹿晗是土生土长的北京人，家人把他交给公司以后基本放手不管，让专业的人去做专业的事，他习惯和明星的家人保持住不太熟的关系。当时还举了个例子，刚回国时的吴亦凡的很多工作由其母亲打理，这种情况杨天真坚定地表示不会合作。这说明在与鹿晗合作的过程中，杨天真一直在试图站在比较主动的立场上，这是他强势和霸气的性格使然，但又似乎并没有占到上风。因为他虽然躲过了鹿晗的亲妈，却没能躲过亲妈粉。鹿晗的著名亲妈粉是王梦秋女士，她还是前百度产品技术副总裁、清流资本董事总经理。早在2012年，王梦秋就在百度贴吧中表示自己是鹿晗的亲妈粉。据不完全统计，王梦秋发过800多条微博，四分之一与鹿晗有关。且在鹿晗的数次路人街拍中，王梦秋都同框出镜。去年二月，清流资本联合鹿晗、新希望集团宣布共同成立了清晗基金。
王梦秋强调，比起亲妈粉，我更重要的身份是专业投资人。这一次和鹿晗是专业人士之间纯商业的合作。鹿晗是快词时，作为现象级年轻艺人，鹿晗本身就代表了九零后的潮流文化，可以吸引到优质的项目和创业者来找我们。如今一年过去了，该基金已经完成首轮募资，在企业信息登记上的投资企业一共有6家。虽然王梦秋说鹿晗只出资并不参与决策，但有了这个刷脸的机会，也算是撬开了鹿晗涉水资本市场的大门。据查询，鹿晗目前分别在南京鹿晗影视文化工作室和南京又晗影视文化工作室担任法人，在珠海鹿之梦文化创意有限公司担任股东和高管。此外，今年2月4日，鹿晗宣布进军电竞圈，组建职业电竞俱乐部 Luminous Stars，后者正是一家主攻绝地求生的职业战队。从到回国寻找自己能做主的经纪公司，鹿晗显然已经度过了那段水土不服的尴尬时期，资源逐渐丰富，不断成长的他成立了个人工作室，还参与到了投资公司资本运作。自己的脸型自己公布，这说明与荧屏中塑造的清秀大男孩不同，现实生活中接近而立之年的鹿晗做任何事情都有自己坚持的主见，这或许与他白羊座的性格有关，追求独立，喜欢叛逆和挑战，控制欲望强，喜欢主导。如今鹿晗都成鹿老板了，又怎会甘受限于一心娱乐？这些看来，鹿晗工作室独立运营也是必然。所以，相比第一次从韩国组合 IFU 退团的惊慌失措，对于鹿晗这一次不再续约的决定，粉丝们更加从容，在微博的评论中也多以祝福和欣慰为主。鹿晗和关晓彤公布恋情之后，一直有人好奇，为什么同样演过感情戏的张艺兴和关晓彤没能成为一对？之前张艺兴对关的评价是怎么聊也聊不到的妹。但最后还是让鹿晗聊到了，他与关晓彤的恋情公布，也被调侃为上市公司重组。北京土著打入了京圈的内部核心，虽然是冒住掉粉的风险，但想必还是能享受到影视圈的资源福利。有人问，鹿晗工作室独立运营后的发展方向会是怎样？在这里不妨大胆预测一下，在今年已上线及即将上线的综艺节目中，张艺兴成为了偶像练习生的导师，鹿晗参与了爱奇艺的热血街舞团，黄子韬加盟的是这就是街舞，此外还有陈伟霆、易烊千玺、王嘉尔等当红小鲜肉共同分这杯羹。2018年，相信依旧是的粉丝者得天下。